发明就到头了。少年母汤哦，你的鼻子准备好了没？没了火药，你顶多不能放鞭炮。可是，如果你比赛，是不是会要了你的老命？隆重介绍，进鼻器，你的鼻子专属的护国神山。它不是鼻贴，它是让你呼吸自由的任意门。还在那边翻来覆去睡不着吗？塞进去，轻松呼吸，跟老祖宗一样，流芳百世。他们给你烟火，我们给你一夜好眠。